李慕豪压到表身的位置，再转出来看一下舒豪的三分，命中，有人犯规了，没有打进篮板球的落点，舒豪拿到，反击当中造成了商标的犯规，上罚球线。舒豪往里打，扛一下之后分过来，有好机会。朱彦希，舒豪罚球线的位置，因为没有跟队友产生化学反应。朱豪卡住刘雨辰，这一下判断的还是相当合理的。坚决，大家也可以听到啊，在现场首钢的球员在交流，这下别躲，不躲的话三分没进，那最后一攻的机会就来到首钢这边了。朱豪在人缝当中起诉，这球应该算啊，裁判没给，裁判没给，裁判给了先阻挡。第一节斯里马克打李慕豪的时候打的是非常的强势，造成了李慕豪两次的犯规，但是这一下李慕豪没有吃谎，回来之后看一下转换进攻，舒豪分球。我看到还有球迷在讲说季后赛会打哪个队，那从目前的排名来看的话，首钢在季后赛很有可能会面对吉林。那吉林呢，他是短轮换，就是范子明虚晃一枪给到林书豪，接面对李博润，第一下速度没带过去，利用节奏来打，又一个中距离，选秀上也是可以去做一做文章的。宁波应该是有比较大的进步空间的，那至少跟某些球队啊这边点名。舒豪这是一个机会，需要再调试，但他的球感他的球商这肯定还是在线的，挂住了对手之后造成了犯规，给联盟挡一下，在圈顶的位置面对特洛特横向。